欢迎来到新闻频道，明星们很高兴您订阅了该频道。肖战演一部美男奖励，自己一部糙汉。在光影交错的银幕世界里，肖战总能用截然不同的形象打破观众的认知边界。当德贤紧致首支预告片释出时，那个满脸油污、脖梗抱起青筋的栗子头工匠，让无数人反复确认演员表这竟是曾以为无限顾魏等古装美男形象深入人心的肖战。影片定档12月6日的消息甫一公布，肖战糙汉变形记便引爆社交媒体。有网友戏谑道：“这哪是领回家洗洗还能用，根本是换了个人。”这种极致反差源自演员有意识的创作规律。纵观肖战近年作品轨迹，从《玉骨遥》里清冷出尘的石影，到梦中的那片海热血之青肖春生，再到如今德贤紧致中操着南京方言的工匠莫德贤，他始终践行着演一部美男奖励自己一部糙汉的表演哲学。这种创作节奏并非简单的形象颠覆，而是演员对职业敬畏的具象化表达。当商业价值要求他维持完美形象时，他选择用粗粝的角色来破除表演舒适区。德贤紧致的幕后故事揭示了这种蜕变的代价。为塑造抗战时期南京工匠的形象，肖战提前3个月向非遗传承人学习传统木工技艺，手掌磨出血泡仍坚持每日6小时实操训练。更令人惊叹的是，他主动要求化妆师加深肤色质感，甚至在工装领口设计机油污渍的渐变层次。莫德贤的脖子应该永远绷着青筋，因为工匠常年低头作业，这个生理特征比任何台词都真实。肖战在片场与造型师的这段讨论，后来被导演收录进纪录片《降噪时刻》。影片中莫德贤这个角色名暗藏玄机，粤语谐音没空不仅指代角色终日忙碌的状态，更隐喻着乱世中小人物无暇顾及自身安危的生存困境。历史顾问在采访中透露，肖战曾专程赴南京档案馆研读1937年工匠行会档案，发现当时确有批工匠为保护传统工艺秘方，自发组成护城队。这个鲜为人知的史实成为角色塑造的支点。在预告片里，当莫德贤用长满老茧的手举起祖传刨刀，高喊南京城的榫卯鬼子一根都拆不走时，工匠精神与家国情怀产生了震撼人心的化学反应。造型的魄力之间藏着表演者的深思。美术指导透露，肖战否决了最初设计的战损美造型方案，坚持要让观众完全认不出自己工匠的手不该有精心修剪的指甲，指甲缝里的木屑才是他们的勋章。这种极致追求甚至体现在声音塑造上。原本科班出身的他，刻意将声线磨砺出砂纸般的粗粝感，与南京方言特有的硬朗音韵相得益彰。影评人黑匣子在超前观影后感叹，当莫德贤蹲在墙角啃冷馒头时，喉结的抖动幅度都精确复刻了体力劳动者的生理本能。这种创作态度延续到对视景器的精准拿捏。在流出的片场花絮中，肖战为练习工匠佝偻的体态，长期在腰间绑着铅块。为还原木匠观察物件的习惯，他要求道具组将所有工具按使用频率做旧。最令人动容的是祠堂戏份的即兴创作剧本，原写莫德贤沉默地抚摸被炸毁的雕花门窗，肖战却突然抓起木屑塞进嘴里咀嚼。这个惊悚又悲壮的举动后来被保留成经典镜头。导演解释，
他说尝过木头味道，才能演活以木为生的人。观众的热情回应印证了这种蜕变的感染力。预售开启当日，德贤仅志想看人数破100万登上热搜。有粉丝晒出对比图，左边是《陈情令》里为无限吹笛的纤长手指，右边是莫德贤皲裂的手掌特写，配文从云端仙子到泥土里的根，它让我们看见演员的无限可能。这种认知革新甚至波及时尚圈某高奢品牌，在看过粗剪版后，立即邀请肖战以工匠造型拍摄年度大片，打破代言人必须光鲜亮丽的惯例。影片承载的历史重量赋予了表演更深层的意义。在南京大屠杀遇难同胞纪念馆举办的特别放映会上，幸存者后代指着银幕哽咽：“我爷爷的师傅就是这样，用身体挡着木匠箱被日军刺穿。”这种跨越时空的情感连结，恰印证了肖战在开机仪式上的誓言：“我要让世界记住南京工匠的脸，而不是肖战的脸。”考古学家梁建国指出，影片中复刻的明代榫卯结构精确到毫米级。这种考究既是对工匠精神的礼赞，也是对文化传承的当代诠释。从王牌部队的军人顾一野到德贤紧致的工匠莫德贤，肖战完成着从军装硬汉到市井英雄的进阶。影评人木卫分析其表演谱系时发现，他总在商业价值巅峰时急转直下，用最不讨巧的角色拓展表演边疆。这种创作自觉在年轻演员中实属罕见，正如合作演员田雨的评价：“别人用角色镀金，他用角色剥皮。”随着上映日期临近，更多细节持续点燃期待。音乐总监透露，主题曲将融入南京白菊唱腔，而肖战亲自参与了工匠耗子的采风录制。在最新释出的剧照中，莫德贤额头抵着半成品木雕，汗水在阳光下发亮，那道从眉骨延伸到下巴的伤疤，成为乱世匠人最震撼的勋章。或许正如网友人间烟火色的留言，当他彻底忘记肖战的样子，我们才真正看见了演员的灵魂。对此，小伙伴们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下方评论区留言，和大家一起分享讨论吧。